Hello， 亲爱的，我回来了。啊，这是干嘛了？这是？当天吃过没啊？蘸骗子啊！哎呀，你做过吗？能不能行啊？别把我给要着了啊！一会儿120就来抢救你了。哎呀，好，一会儿等着体验你的美食啊！这也是山西美食。好像是出去那边吃的吧，应该是。啊，好，期待你的劳动成果啊！还有个豆角的呢。尝尝咋样？豆角的啊。看着好吃吗？不错，有点意思。有点意思，你吃过没？没吃过。尝这个菠菜。菠菜的。别有风味儿。哎呀，饭都吃完了，亲爱的，手还没洗呢啊！看你的手。你赶紧上班去啊，着急的不行。